要健身嘛，嗯，我也要筹那个钱，我去试药，试新药是不是？对，我有试过减肥跟高血压，死的话他们也不管，但他们是没有关系。哇，后来我去北京的时候，那时候遇了一个导演，你会唱歌来唱两句来听，我一唱好不好？给我哭，停，给我想，你那叫唱歌吗？你懂唱歌吗？你随便唱唱比你好，他干嘛突然发飙？突然间骂我。他应该去试药，哎，那个高血压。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小姐不息地。